your problem, Kuwabara? You don't like croissants? Stupid name, but they taste good. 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回到 Robo Rose 的频道。对，今天拍个在家自我隔离的 vlog， 因为昨天我去买菜嘛，然后这几天我都有一点，好像我都有点想要，就是痒痒的感觉，想要发作的感觉。可是因为最近我有在吃辣，所以可能是那个原因。但是因为我昨天出去了买了菜，然后我今天早上胸口有点紧紧的，所以我想记录一下我到底有没有事。希望我没有事，希望我没有事。所以我昨天都有戴口罩、戴手套什么的，但是还是挺怕的，因为我胸口紧紧的，这是我之前没有过的感觉。我通常都是喉咙有点不舒服，对吧？有点想有点这样子有痰，然后刚刚我就感觉胸口有痰，想吐出来，然后我的胸口这个地方有点紧紧的，不知道这胸管是这个是气管吗？不知道，反正我就记录一下在家如何抗疫，我都在干嘛，然后还有我都是这样，就是喉咙不舒服都是这样，做什么事情让我的喉咙没有那么不舒服的，每次做完都很有效，我就是通常都是漱盐水漱口，或者是我漱口椰子油，椰子油还能美白牙齿，哎，现在牙齿也不是很白，但是不建议啊，但是就是我觉得漱椰子油真的很有效。今天吃这个 Hello Fresh 的 Harissa Chickpea Stew， 这是炖菜因为我订了这个 Hello Fresh， 就是它也是个加拿大品牌的它的菜就是它就个菜单给你，然后这里面装所有东西，然后你就照这个菜单做。然后今天就是做这个炖菜嘛，先试一下看它做出来好不好吃。我们现在开始煮吧。哦，哇，这个好漂亮！洋葱，chickpea， 这个鹰嘴豆，2罐鹰嘴豆，意大利瓜，哎呀，这意大利瓜很丑哎。番茄罐头，还有这个摩洛哥香辛料。这个是它这个 Harissa 这个辣酱，2个人的话就是1份，4个人的话就放2份这样子。然后还有芝士姜，什么都有。还有这个是什么东西？它这是汤底。原来汤底是这样装的。好，就这样子。好，我们现在可以开始做饭，做午饭。现在我们要先炒这个瓜，根据上面的指示，先炒意大利瓜，炒到香的之后再打起来，然后再炒洋葱，跟这些香料一起炒。然后我现在要开罐头，把罐头开一下。炒好了，现在加1茶匙的油，然后炒洋葱，然后还有姜，然后这样子炒。搭个番茄2道菜了嘞。还要再加多2条这个蔬菜汁、蔬菜汤。嗨，Hello，
分享一下，我就是刚开始觉得喉咙有点不舒服的时候，我会怎么做。我是会用这个 Sage 这个 Immune 这款，它就是擦，你可以看到这里都是有的。这个 Immune 它是专治喉咙不舒服跟对抗病毒的。然后我还有另外买了2个，一个是消化不良的时候擦的，叫 Eater's Digest， 另外有一个是这个叫什么？哦 ，Peppermint Hill， 这个是他们好像是他们卖最好的，因为就头痛啊，然后觉得犯困可以擦一下。后脑勺就是脖子后面，可以擦脖子后面跟那个太阳穴。然后他买3个送1个座，当时是这个活动。然后这个座特别漂亮，所以我就也买了3个。就是现在已经外用了，对不对？我还要内服，另外我会服什么呢？内服我会吃这个 Organica 这个蜂皇姜的，它就是说缓解喉咙痛。因为我刚刚吃完那个饭之后呢，我好像就觉得没什么事了，但是我还是要吃一个这个，然后擦一点这种消毒的，擦这种精油，比较保险一点。反正就是这样一管下来，滴下去，然后让喉咙那里，它就会帮你消炎杀菌。然后内服外敷，内服都做好了之后，现在还是很晒哦，不是很想遛狗。但是我妈刚刚叫我出去要遛狗。戴个太阳眼镜去遛狗好了。这2个鹅跑掉了。这个高。哎，也好污糟啊！他想要把这个。找了个棍子，哎呀 ，Melly， 想吃个面吧，然后学习这些，然后结果猫跑下来，从来不会跑下来的，因为我有狗在这里，吓到 no， 吓到，哎，我的猫不见了。没见过啊！它跑在这里。这只猫是怎么回事啊？它还很自在的在这里。太好笑了，我的天哪！他明明看到有狗在这里，他竟然还这样子。这是臭狗，虽然刚刚吓到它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苗苗就突然下来了，然后它也自己被那狗吓死了。苗苗，你干嘛？你干嘛突然跑下去啊？你干嘛突然跑下去啊？没有狗的时候你才能下去啊，不然那吓到那只疯狗会追你的，知道吗？它完全被吓到了。我继续下去吃个面先。我的猫刚刚突然自己下来了，然后现在我把它抱下来，也有把我的狗绑起来了，在那边。现在就盯着它看。另外一只还好，另外一只不太感兴趣，那只它比较阴险，它不会表现出来，但是这只比较单纯，它会很表现出来，但它也不是要咬它。然后妹妹就在这里傻傻的待着。哦，生气了，它刚刚被它吓到，所以它很生气。妹妹不生气啊？我把它绑住了，你可以在这里走，它动不了。Good sit, Shadow. Good boy. Golden hour. 现在太阳非常的好，要下山了。太阳现在都6点半了，太阳还没下山。7点的时候，太阳大概就要下山，就是现在还是很亮。但是我也不想录了，因为这2个狗
看到我的猫，我的猫在那里蹲着，就现在训练它们，就是看对方多一点，不要那么激动，这样不然狗就不然，因为我猫突然间下来，然后才让我有今天这样的想法，让它想待着1楼，然后把那2只狗给绑着，然后让他们看多一点，不要想要追我的猫。然后到时候我的猫也可以比较自由，可以走下来。如果他们不追它的话，但是我觉得不太可能，因可能是我们人会在，或者是狗被关在笼子里面睡觉，它可能自己才会下来的。因为他们今天就是睡觉，所以它才主动自己下来嘛。好，那我就顺便结束一下这个 vlog 好了。我的小狗一直看着我。Hi Melly， Hi Melly。好啦 Melly， 跟大家说拜拜了。跟大家说拜拜了 Melly， 拜拜。他很想跟我的猫玩，但是不行哦，那猫同喵喵玩呢。好了，今天就这样子啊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